嗨，大家好，我是袁华医师。你们常常会听到我在临床上跟大人或小孩讲说，拜托你不要再做口呼吸了，也要改成用鼻子呼吸。如果你不改的话呢，你在睡眠的时候产生打鼾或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况会变得比较严重。那这个机转是怎么回事哈？我们先解释一下，我们大脑呢会放出讯息叫你去呼吸，其实是用血液里面残留的二氧化碳来决定。好，那口呼吸和鼻呼吸的最大的差异在，如果你用口呼吸的话，你是不是吸到的氧气会很多，然后你吐出的二氧化碳也会很多。那跟鼻呼吸来相比的话，就是当你呼吸完的时候，你身体的二氧化碳的浓度会比较低，如果用口呼吸的话，那这个二氧化碳浓度低呢，在睡眠的时候发生的时候呢，会产生什么样的问题？那今天就是我们用一个睡眠呼吸测试的图形来跟大家解释。好，这个是一位30岁的口呼吸的病人哦。那他在睡眠呼吸测试的结果是，他有轻度的睡眠呼吸中止。那这个图形我们之前有分享过，那我们今天就是再用这个更仔细的鼻呼吸的方面呢，再跟大家做一下解释。好，那原则上呢，这个是鼻呼吸的图形哈。那虽然大家不是睡眠呼吸的专家哈，但是这个是鼻呼吸的这个图形，吸入吐掉，吸入吐掉。好，那你用眼睛稍微看一下，你会发现说，这个人的呼吸的那个大小跟频率好凌乱哦，一下少一下多，然后频率也都不太一样。好，那我们用把这一段来放大来解释一下。这个在睡眠呼吸测试的结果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图形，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鼻呼吸吸进来的时候，好，它开始吸气了。好，那我们看到，不是应该吸得顺顺的吗？像这一口气里面，它吸进来的时候，它碰到了阻力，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看到好像一个平台式的一个阻力的图形，然后过了这个之后呢，再继续吸，然后吐出来。好，那再下来的这个图形呢，就是它在一开头的地方就碰到阻力，所以它缓缓的上升。好，它过了的时候再继续吸，然后吐掉。好，那用这样子的概念呢，我们去看它这个睡眠呼吸中止跟它这个呼吸跟我们刚刚讲的二氧化碳的浓度的关系是什么哈？好，在这一段呢，其实它开始有一点点吸不到气了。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说，它的图形好像很低，没有吸得很用力，也没有吸到什么空气。然后这个时候呢，因为他是一个口呼吸的患者，他对二氧化碳的浓度的敏感度很高。那当他二氧化碳开始堆积，因为他吸不太到空气，也吐不太出去的时候，那你就看到他就开始很用力的吸，所以他这个波形就变得很高。好，一段时间之后，如果你吸得很用力，吐得很多的话，这时候呢，大脑呢就没有来自于残留二氧化碳浓度的讯息，所以它就会变成跟你说，你可以不用太用力的呼吸，你可以不用呼吸了。好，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看到，几乎这个图形又变得很缓慢。好，然后呢，力道会变得少很多。那当这个情况发生的时候，它的氧气浓度呢也就会跟着往下走。这一段是氧气浓度，大家可以看到，氧气立刻掉下来。那当氧气掉下来的时候呢，心跳马上就会增加。所以这个是一个生理的现象。那如果你一天晚上这样子发生的频率很高的话，那你心脏的负担其实很大。好，那这个是一个更严重的情况了，就是他又开始用力呼吸，然后呢，大脑发现没有二氧化碳了，完全没有二氧化碳了，那干脆就不要呼吸了。所以呢，这个时候呢，这个是一个胸部的一个呼吸的一个曲线，这个是腹部的运动的曲线，他们两个都没有再动了，因为大脑不再放出讯息，所以他鼻子也没有呼吸了。然后当这个发生的时候，你就会看到氧气的浓度立刻就往下掉。好，那反复的这样子每一个晚上
发生很多很多次的话，如果你吸得很用力，你有可能是除了吸得很用力之外呢，还有可能一直醒过来。那有些人他早上起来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很累，因为他一直醒过来。好，那这个就是用这个图形来跟大家解释，像这样子的病患的话，你应该要做的改变是，你要去练习做除了治疗鼻子，改善你的鼻子的阻力，好，然后改善你口腔里面可能会引起睡眠呼吸中止的舌头的状况之外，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你要练习做呼吸练习，改变你对二氧化碳浓度的敏感度。OK， 好，那这个议题我们就解释到这里。有兴趣的话，我们再回门诊讨论。谢谢，拜拜。